还送我们一大堆轮胎，是不是？我后来看，我以为轮胎就是不要的轮胎，你知道吗？我以为哦，后来他叫我搬嘛，哦，好了，我也搬了。哦，你没有帮我搬？我被卡在门外，我有挥手。就是那4个轮胎，胎皮都是 PS4S，PS4S 很贵，18寸的 PS4S。然后呢，铝圈我以为是台湾仿，不是，是正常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一组轮圈胎，他那时候买应该要买10-20万，发现啊，我要赏你啊！后来我们公司呢，AutoStar提供一个非常方便的汽车二手车车价的查询网站，搜寻 AUTOSTAR， 你选中古车线上估价，里面有16种长拍，160个车型，5000多笔资料，填你的资料，我们免费到府估价，实际最真实的状况。还是要看你的车况真真简简，为你的现况给一个精准的收购价格，马上汇款，马上现金，而且车子买回来是直接过户，给你一个透明、安心的中古车收购服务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捷源汽车，那我们今天要来录估价的实际的记录，有一台宾士的E300。E300其实算很少见的，大部分是200、250，甚至水过了350。那一台11年的，我们就来实际记录估价的状况。哎呦！这保养一次要3万多块，他怎么会想要卖？刚保养完怎么想要卖？我想要换一台60的车。哦 ，OK。大哥，行照跟你借一下，好吧？哦，这个对，好，车主脸也可以。所以你接手多久？你买中古的嘛？对，大概今年4月份就是这边有写，107年。OK， 大概5年嘛。好。因为这个车折旧幅度比较大了，就。我们报40到45嘛，对不对？那你税金缴了吗？牌照税？我今年才缴，所以我刚刚才找一下找到。我是用 Apple Pay 的。查看你怎么讲，应该查到。好，没关系，应该是这样讲。我们买车是这样子，我们也不会占客户便宜，就是会照比例分担。因为前面缴会缴的比较多，就是等于是说你前面有缴，我还要贴你钱。啊，如果你前面没缴，就变成是要看照比例切是多少钱，然后。缴了，对不对？4月1号。今天是5月1号。你要3个月还是2个月算？看你。不是，我没关系，我这样跟你讲，我还要退你钱呢。但主要是车价你要能接受。如果43呢，只讲了就是想说40，我们报40到45嘛。那你这个车子其实是标准是高的，只是想说预留1到2万块做这个整备的金额，那就看你愿不愿意买这样子。算45，有送你那个 AEG 的日本包。好了，因为你车真的是漂亮。那这个我要怎么拿呢？这个到时候可以放在车上。车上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打个合约。好啦，前面收购的过程分享给大家，对不对？其实我看到这台车子，这一台E300，其实这台车子哦。你看这个原本客户，第一个他在卖之前还做原厂保养，第二个讲实话啦，他自己有3台特斯拉，看起来就是喜欢车子，然后对车子很照顾的。可是呢，回过头一想，这种车子这么好的状况，其实一般的消费者都分辨不出来。就是在我看来哦，以这个年份2011、120牌的。E300在我们市面上比较，我觉得大概应该有到满分10分，大概有9分、9.5分。为什么？因为正常这个年份要保持到这样子这么完好的车况，可能10台里面只有1台。而怎么去看车况？因为每次看我们的影片，我怎么告诉你？我怎么用简单的方法让一般的消费者学会去看这个车况？我教大家。2个东西，当然我们用的仪器是专业的。你去淘宝买一个几百块的漆膜仪，
漆面的厚度测量仪跟一个简单的诊断电脑就可以干嘛？中古车最需要知道的3个指标：第一个有没有事故，有没有板件更换；第二个里程数准不准确；第3个才是它的基件状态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前2个都跟这个车子的价钱息息相关。你如果这台车换一个叶子板，大概就要减2万；换一个引擎盖再减2万；撞到梁再减2万；换一个门再减2万。就是每一个板件更换，每一个结构有损伤，它都有一个价码的，都有一个损失的，大概都是5到10%，5到10%的减损。所以这个其实，在一般消费者不知道的状况下面，它其实跟你的价钱是有正相关影响的。里程数准确跟不准确，哦，这个价差又差了20%。还有几个陷阱，再来就是，比如说这个车子如果有做过多元化计程车，现在Uber 都是多元化，对不对？那因为它不用烤成黄色的，鉴定又更难鉴定，一定要检查它的这个领牌记录。那领牌记录如果多元的话，哦，这个也要损失20%到30%。所以一个面向都是一个陷阱。二手车为什么水这么深？就是这样子。那我来教你怎么去避免掉入这些陷阱里面。好，你去买一个便宜的漆模仪，然后你去量每一个板件的数字。一个标准是什么？来，车子呢都有机会烤过漆，最不会烤漆到的地方就是它的车顶，这是几率最小的。因为呢，你要车顶需要烤漆有刮伤，跟侧边需要烤漆有刮伤2回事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一下车顶的数值：127、119。那你就用这个基准点去测量每一个车子。那我们自己的测量是这样子，大部分原厂烤漆，因为它是在生产线上面喷的，那机械手配一起焊一起喷的，所以它漆面厚度都是一样的，大概是70到180之间是原厂漆的标准。你只要看它跳到300、500、800，那绝对是烤漆过。那你说烤漆过，你可以因为这样子而认为它是事故车吗？也不行。可是呢，你就可以知道这个地方有问题，你就可以好好的去看，好好的去要求这个卖你的商家说，哦，这个地方你要保证这个没有换过。然后呢，你就把这些，因为车子现在越现代化的车子，它包覆的越紧，那你就要把一些这个上面的饰板拿掉。我简单的量给大家看，这台车171、182、185、200、202、196、185、205、192、204、208、194、138、119。那这台车呢？客户说他有做镀膜，你如果有做镀膜的车子，基本上它这个真的会比较厚一点点，就是数值打出来会比较高一点点。那这个都是合理的范围啦，119、112、129、128、113、124、129、98、102、117、94、86、95。那好，这台车板件上都没有问题，那我们再往下看，给大家一些内容。你看这个有没有？2023年3月31号的时候，他做了这个9万个保养，为什么呢？他是下一次告诉你的记录是2024嘛，所以他一次是1年嘛。我们来偷偷把这个撕下来，他上一次的记录还在，有没有？2022年。所以呢，如果像我们是跟客户直接买，我们知道这个内容。如果你是去看别人的车，你就可以看一下，大部分都不会撕啦，宾士都贴在这个角落。那其他国产车会贴在这个角落，下一次保养记录。那引擎盖打开哦，你只要看到它的这一些，比如说这引擎盖上面亮亮的，然后没有贴贴纸，然后这个前面这边没有贴贴纸，那就有机会是车子有撞过。而最简单的看法就是看车子的螺丝
像这个就没有转动过，转的话它就会掉漆，旁边就会白白的掉漆，白白的掉漆。那你如果没有的话，它就会是这样子。而且这两个是没有色差的。然后我很快速的讲，正常哦，这种胶条你可以打开来，有没有？它会有圆圆的点，有没有？一颗一颗圆圆的点，有这个圆圆的点都是正常的。所以我们在看哦，都是看这些东西。车子如果板修更换，你就要想它是从哪边更换，因为你这一个要拿下来，你就要把这些螺丝都打开，它才拿得下来。你如果比如说前面这个换掉了，新来的零件就不会有这些贴纸。所以看法是这样子，经验法则是这样子来的。好，这次是讲个概念，我们不全部认证。那这个车子其实用这个逻辑是没有事故的。那刚刚看板件重要，再来就是什么？里程数重要。里程数会有几个依据点。第一个，最聪明的方法就是，而不只是聪明，我建议所有的消费者，你去买车子的时候，你不一定要跟我买。但你一定要去下载交通监理加值网，因为呢，里程表要更改、要调整，讲真的啦，1000块就可以做得出来。而原厂记录现在又不好调，最好调的就是验车记录。你只要是买5年以上的车子，第6年就要验车嘛。你买2015年的车子，你就可以去知道2016年、2017年它验车的时候里程准不准。那你用这个监理机关的 APP 嘛，你就是查车辆里程，把车号打上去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上2次，它在2023年这个车子已经是超过10年嘛，就是要每半年验一次嘛，所以2023年2月9万公里，2022年8月88000公里。然后呢，这有一个技巧，就是你看哦，它半年的相距只有跑2000公里，就是其实这个客人他很少开这台车子。半年2000，一年才4000、5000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看，我们现在是跟上次距离多少？2023年现在5月嘛，是不是？现在表头9万5，它是不是一年跑5000？那是不是都对得起来？就是这一个是最重要的。那再来里程数看什么？看2个，看椅子的皱褶。你如果整理过，它就会就是完全不一样，就没有皱褶。像这种皱褶就是符合老岁，你知道吗？就是符合它跑9万，然后有一点点痕迹，但是呢，痕迹又是就是很挺的，很漂亮的。就这种认证有点像什么，或者这种判断有点像什么？有点像在买这种古玩吗？还是字画吗？就是你必须要符合它当时的年份，比如说是10年车就10年车的感觉。反正如果它整个翻新过，皮都不一样，很新，那更有问题。好，还有方向盘有没有？如果跑多，比如跑20万的话，它这边就会一直摩擦，它这边就会很亮，很光亮。那坊间的做法是会把这个方向盘再喷一次。喷平光漆，它这个就是没有喷的，就是你符合它这样子的里程，然后旧的，但状况又很好的感觉。所以我们看里程都是看内装，比如说我们看这个驾驶座一定最常使用嘛，除了驾驶座以外，驾驶座就那么漂亮，看后座有没有挺的啊？这个是原矿这么漂亮，跟有时候是这样子哦，原矿漂亮才是车况漂亮。你整理出来的车况其实都不是它真实的车况，包含这台车子，我们买回来没有做任何一个烤漆，你还可以看一个东西什么？看轮胎。你看哦，这车主其实经济实力不错啦。21年的26周，21年26周代表什么？46、24、47、28。这台车子是2021年7月生产的。那轮胎生产，比如说7月生产的轮胎。大部分换到我们消费者手上大概都要3到5个月，所以呢，这轮胎换没有多久，而且它用的还是米其林轮胎，有没有？我们不是有一集那个宾士吗 ？C300嘛，客户换大陆胎，然后你就可以知道那个车子就没有什么在照顾，
因为真的很爱车的人不会去换这样子的东西。那再来，结构看过，里程看过，还有个什么基建状况呢？就怎么看呢？我们比较专业用这个诊断电脑，但是呢，如果你自己的话呢，你可以去淘宝买这个 OBD2 的，就是那种诊断头，小小一个，那一个几百块而已，那一样可以去读故障码。因为我们车子的仪表呢，能显示的很少。比如说，你看这一台，来，我们只有2个灯号告诉你车子的状态。这一个引擎check灯有没有？跟这一个 ABS 的灯，就是它就只能让你知道引擎有问题亮灯 ，ABS 跟这个循迹跟这个操控有关系的有问题亮 ABS 的灯。可是，在一台车子里面有几千个、几万个电脑。还是要插这个诊断式电脑才可以看出个端倪，要小心哦。有些可能我买回来我就用电脑去把所有故障码都删掉，那也没有关系。你记得你先去试车，试完车再插，因为呢有问题的东西你只要跑一跑，它还是会跳出来。有没有觉得我今天很认真？对不对？眼神不一样，眼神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但我们这样子把这些秘诀都 paper 都教出来，会不会被同行攻击？不会啊，很多客人都会说，是你把我教会的，所以我要看这个。哦，真的哦，不一定要跟我买，但是呢，我觉得我们有个期待，中古车以后的市场不要那么多的骗来骗去，透明一些。讲真的，也真的不是每个人买得起新车啦。中古车真的也不是不能买就是大家怕被骗嘛。我们没有销故障码哦，完全实境录制给你看。每一个影片都是直径秀，没有 set。你看它有这么多的东西，有没有啊？燃油棒啊，换挡模块啊，发动机各个什么变速箱控制阀啊，你看有这么多零零总总的，对不对？这样测出来才准嘛，对不对？你就想嘛，我不知道我身体状况怎么样，我随便去看个医生，那医生就跟你说个大概，感冒就吃感冒药。对不对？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。可是呢，这个就有点像什么？我把我自己身体做全身电脑断层扫描，什么哪里有黑点，哪里有没有血压，什么指数不对，就清清楚楚的。会不会有坏的？一定有坏的，因为这中古车你不能要求他们都没坏嘛。但是我检查出来，我的身体我这个2012年的车嘛，我11年车嘛，我11岁，可是我的状况，我的体态只有5、6岁。那是不是就值得买？小兰，你还没有路过老板卖车，对不对？没有。我隆重的跟你介绍这台，对不对？2012年E300，对不对？可是它有点太大，我车位停不下去。车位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换一台 B Class 好不好 ？B Class 吗？对。好，下次再处理。真的啦，这台车况，我跟你讲，这个车主就是有钱，那么乱换。你看这个。你知道这个征服者的8眼行车记录器多贵吗？我记得要2万多块，然后换安卓机，然后对不对？他那时候卖的时候还叫我把4条轮胎载走。那个是全车的记录器全车啊，左右都有的，前后左右8个镜头啊，前后左前左后右前右后啊。好，答案出来了，读出来了。然后呢，第一个，我一个一个跟你们分享，这是什么问题？这个呢，就是它这个会有转向辅助头灯，它这个转向辅助的头灯，马达有出故障码。然后呢，第二个，这个呢多媒体系统故障码是因为它换了安卓机，这种安卓机一定就会跳故障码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是台湾的主机，台湾的主机没有办法跟德国 Match 连线。再来，这个媒体接口也是因为改安卓机的原因，然后。这个电动调整，也就是说，这个电动调整的马达有可能之前有故障。我先跟你讲，然后再告诉你怎么样做。然后这右边的恒温有2个区域嘛，右边的这个恒温空调的风量马达有故障嘛，而其实这很敏感的，就是稍微没办法联系到，稍微他觉得这个电压不对的时候，他就会跳这个地方，让修车师傅去知道说哪个地方有可能有错误。所以呢，真的有换的话呢，就会变成是我现在清除了以后找不到，
清除了以后，这故障码还是存在的，那就代表某一个 sensor、某一个马达有可能是故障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是偶发状况还是马达真的坏了？所以你看哦，它这台车全原厂保养，有没有漂亮成这样子，还是会出故障码，你就知道这一个检测有多严格。其他都消掉了，一样还是就是因为改安卓机的故障，所以呢，真的是建议大家啦，就是去买一个那个几百块的，淘宝买就有了的诊断电脑，你一插你就知道你这车子怎么了。即便你不是买中古车，你也可以知道，它也会有油温、水温各方面，手机就可以看了。那个真的推大家买啊，推荐大家买。那车子的状况我们检查完，等一下我们去路试，跟大家分享一下这台车整个我的体验跟感受。还有重点就是要卖甜甜这台车，逃不了，逃不了。想逃没关系啊，他逃一次就请我们吃一次饭嘛，没事啊，对不对？我看他可以逃几次。你的头发怎么了？怎么会就是换了一个这么 fashion 的发型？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啊，月黑风高，我出了一个拳头，一个拳头换一个光头，是这个意思吗？没错，换3个光头，换3个光头，哦，好啦，这叫什么你知道吗？小赌怡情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要赌身家，对不对？赌头发不一样，赌外在形象。这怎么会是外在形象？怎么了吗？我那天这个头发，然后开着客人的那个黑色X5去试车，路人看到我有丢一下，路人看到你有丢一下，丢什么？因为这个品头看起来像刚出来。我跟你讲，错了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你以为看起来像刚关出来，对不对？在我们的眼里，这是刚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这个新讯刚放出来，一个人的气质，对不对？并不是发型可以去掩盖的。你就看刚刚那个车主，你有没有觉得他给你什么感觉？他都笑而不答，他一直笑嘛，为什么？他觉得很好玩。问2句话笑1次，对，他觉得很好玩。哦嘿，原来他们是这样录 YouTube 啊！好了好了，卖他为什么？不缺钱啊。你知道买东西要买什么？像我自己也是这样，我不是在大直买一间房子吗？你知道我最后决定的原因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前一种。哎呀！什么？果然在我身边有学到一点东西啊，田尊玉。我有去查，原屋主是开一间规模不小的公司，然后你去探究他为什么卖的原因。我那个房子，它就是在很有钱的范畴里面都是什么？很有钱的人怕什么？怕麻烦。错，很有钱的老板怕什么？不知道要怕什么？你的意思是暗示我很有钱吗？干什么东西？好，有钱人呢怕缴税。对他而言，税这种东西是很大很大的一笔支出。那他们越有钱人，他就越会去做避税的动作。他卖那个房子，就是因为他原本他要把一个更好的房子过给他女儿，但是呢，这中间会有什么持有几年的什么税务啊，干嘛的？你手上有几间房子，税的比例不一样，他才决定把那个房子卖掉。那倒过来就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他卖这个房子并不是缺钱。你要看我们在接手那个房子是2手，对不对？车子也是2手，对不对？我们接手2手的东西呢，像我们可以第一线遇到的时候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我会看原本的那个人，使用人，前车主的习惯，前车主这个人，其实对于这种中古商品是很重要的。你刚刚看到这个人，对不对？你不是打算要卖，为什么你要保养？我保养3万多块，他讲的好像是就是300多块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感觉？有，对不对？我做个小保而已，那种感觉。3万多块，还送我没到一轮胎，不是？我后来看，我以为轮胎是就是不要的轮胎，你知道吗？我以为哦，后来他叫我搬嘛，哦，好了，我也搬了。啊，你没有帮我搬？我被卡在门外，我有挥手。就是那4个轮胎，胎皮都是 PS4S。PS4S 很贵，
18寸的 BS4X， 然后呢，铝圈我以为是台湾仿，不是，那是正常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一组的全台，他那时候买应该要买10-20万，发现啊，我要赏你啊，后啊，这个安卓机应该也花了2-3万块，现在可以换，可以换了，是不是？终于被我说服了，是不是？而且你想想看，这种什么你知道吗？这个是你现在最需要做的事情。你想想看，你那台1250被你操到后驱抽油崩坏掉，那惨不忍睹，双门又不方便，对不对？不是后驱轴油崩坏掉，中缸我管你的，反正它就是漏油，然后又坏掉，跟这个阿旺嘎1300黑的黑配黑 V6 3000cc 税之内4门，每个都对。你以为这集是老板来卖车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这集是今天不卖你，我可以回去赚钱，我为什么要卖你呢？奇怪了，因为呢，你也是讲而已，应该是这样讲。其实中古车就是这样，你明明知道这台车子如果在那种车况评分里面，在这个年份里面，它应该是 A++，应该有90分。你那台车呢，在那个年份的车况里，大概是 C 减，大概只有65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是不会去把那个换到这个，因为你觉得都一样，那我没有换车的感觉。我们拍影片还有一个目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就有点像是车况履历一样，那是一个安心的感觉。哦，原来这个车主因为这样要卖，那你呢跟这台车没有缘分。为什么我们公司那么喜欢卖60到100万的这种车 ？CP 值高啊，跟当初新车价至少是一个圆梦嘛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我帮刘爸是换那个帕萨嘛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一样60几万，这台车一样60几万，其实这个比较，就是那个感觉比较气派，就是你可以用一个合理的预算。我当初原本想要买个新的皇冠给他，他不要，他死都不要。其实这样也对，或者是我原本想要买个新的 E-Class 给他，那对他而言，他会是一个负担，你知道吗？那他又没有那么喜欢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时候是一个记忆的概念。我其实好几年前看到这个车子是很棒的东西。今天突然有一个我能力所及可以负担的一个可以够得到的地方，我摸得到的地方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你想想看，如果我开了10几20年的阿提斯，然后我退休了，然后呢，其实我不是没有钱，比较节省一点点。他用这一个钱买到的这一个东西是会很开心的。但是我们除了业务，你如果做业务只看钱的话，你就做不久，而且不会开心。你想看，你把这个车子卖给他，我又有奖金，又有业绩，他又开心，那个永续的循环，那个良善的循环，才可以做得好跟做得久。我跟你讲，这种消费概念，你刚刚在晃神是不是？没有要卖你，你个晃神是不是？抓到了。我想说怎么切入，怎么找切入点。切入点，你拍这个干嘛？啊？什么东西？有客户。有客户。看什么东西？现在是怎样？我先跟你业务教学，是不是？教完以后才知道，原来是这样卖，好，给他跟客户讲。妈，你很会利用我呢。谢谢老板。卖一台车，想要卖给员工，这么的痛苦，这么的困难，没有需求嘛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沉浸在爱河之中嘛，对不对？各位观众，方法是人想出来的，我们就看看他什么时候会屈服。好了，这是我们这7654次的老板卖车，然后还是没有成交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跟分享，拜拜。